吓一跳，我们都出来摘玉米嘞。开始干活，摘玉米。玉米，自家的玉米。今天颜色饱和度很好。倒起来，这是种了第2批的玉米了，旁边还有很多的，应该是福寿螺吧。这里瞬间变成荒地了。要种，再过几天再种。旁边就是种的稻谷，现在用插秧机做的。他就用点米稻呢。基本上把那一块都掰完了。还有一块地没有掰呢，留着。泥巴都是泥巴，换一下。这么多，一下子还吃不完。谢谢。再捞点。跟之前的那个不一样吗？这个要甜一点了。等会儿我们就煮点起来给他看。跟下个放大饭。那应该是蛮甜的，就撒点虫子吃了。都剥好了，这边还算是好的，然后这边都是虫吃的。我们先把虫吃的哦，先煮熟，等会儿尝尝看，应该是挺甜的吧？不然怎么会有这么多虫吃？都虫子。好。老妈给你拿了一瓶放这里啊。他们俩还没回来嘞，还在那个外婆家玩。啊，他们叫老太太。这真正的新鲜玉米啊！离开玉米杆30分钟了。我们就下锅煮了。吃的就是新鲜。快进来，风很大嘞！你这肩膀这么性感。玉米刚好出锅嘞，我来一小半吧。它这品种蛮好的。自己拿，弟弟。哇，好吃。拿一根。背下来没？你问多多他背下来没？挺好吃。晚上婆婆做拉面吃，已经开始下锅了啊。配菜已经炒好了。哎呦！你老舌来了。你怎么也舌起来了？今天奶奶那个拉面可能不够用喽。吃太多了。你俩站近一点，对，你看多多比你高这么多了。今天晚上面条多吃点啊。他也比我胖一点。对呀，那人家长个肯定要长肉的呀。爷爷回来了。这一个面条在这里吧。大家都在吃。等会儿别发了。都是拉面。豆豆，你人嘞？这一碗你能吃掉吗？吃不掉，中饭都吃太多了。带回去的菜，苦瓜，这里一堆，这里也有。哦。下次见，奶奶悠悠。拜拜。好。